等等，本来有5块狗饼干的，现在只剩下4块。有人在我们的眼前拿走1块饼干。阿奇，你能闻到味道吗？我来用力闻一闻。阿奇，是什么味道？鱼，还是鱼，还有一个陌生的味道。最棒的特务不会怕高，抬眼走避邪。我是来这里侦查的。继续在上面找阿奇，路马跟我到水底看看。天色越来越黑了，我用夜视镜来追踪他们吧。啊哈！早印往舱门走过去了。你们以为能躲过我？抓到了！阿奇，抓到什么了？我抓到香蕉丫丫。万岁！找到漂浮丫丫了！我还在想我的小丫丫去哪里了呢？谢谢你，阿奇，做得好。阿奇，我们做个陷阱，把香芋点心放在甲板，引小偷出来，包在特务阿奇身上。哇，滑索！抓到了！还不止一只。来东，那些狡猾的嫌犯是企鹅。企鹅？是的，我差点抓到，可是被他们逃了。我需要这些珍贵的企鹅照片，真没想到他们会飘到这里来。我们散开来去找吧。抓到了！啊！哇哦，拍张最棒的企鹅！啊！在那边，在哪里？可恶，又没拍到。那些珍贵的企鹅到底会在哪里呢？哦，这个姿势摆得真是好哎！抓到了！抱歉，船长。我们要把企鹅送回他们寒冷的家。抱歉，华丽，我们没有鱼，也没主意了。哎呀呀，是冰山！企鹅一定是跟着冰山飘来这里的。把企鹅弄上冰山，也许就能飘回家。没办法引诱，已经没有鱼了。企鹅还吃些什么呢？就那些啊，鱼、磷虾、鱼，还有鱼、墨鱼。哦，对了，我的鱿鱼干，我本来是想留给华丽填饱肚子用的。好恶心啊！那些讨厌的小偷企鹅一定会忍不住想吃它好吃的鱿鱼。那东西好臭哦。是很臭，没错。我来吃一小口看看好了。嘿，路马，你要把鱿鱼干拿去冰山料理吗？当然可以。救生圈！哇，好臭！吃饭喽，企鹅小兄弟！哦，他们在冰山上很开心哎。冰山会融化的，他们一定要尽快回到比较冷的水域去才行。我想到了，船长，查查灯塔日志，看有没有船要往南走。好主意，莱德！太棒了，刚好有一艘运送冷冻鱼的船要到南美。小红书